男人脱下裤子准备在外面拉屎，正在他一泻千里的时候，突然有只小花猫闻着味跑了过来。男人想都没想，直接将它抱在了怀里。殊不知一头母狮子已经盯上了他。等男人发现时，已经晚了，狮子已经近在咫尺。男人试图将宝宝还给他，但母狮却认为他在挑衅自己。无奈的男人只有扔掉小猫，疯狂逃命。小黑赶紧呼叫周围的同伴，男人吓得尿不湿都湿了。一开始朋友们还以为是男人的恶作剧，直到看到前面的狮子，他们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朋友让他立刻停止逃跑，因为你越跑，狮子越追，这种情况下不动才是最好的保命方式。但惊慌的小黑根本做不到，他只想赶紧跑到同伴那边，可等他回头却发现狮子不见了。男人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男人就这样抱着狮子在地上疯狂打滚，试图将它给转晕，不料还是被狮子甩了出去。还好男人身上没有被他抓伤。这次小黑吸取了教训，并没有转身逃跑，而是愤怒地看着狮子，但母狮却没有丝毫畏惧。这时男人突然想起包里还有一管镇定剂，等狮子再次扑过来的瞬间，小黑赶紧拿起镇定剂，镇定剂立刻起到了作用，狮子瞬间就倒在了他的身上。小黑也有惊无险地捡回了一条小命。